的脚步渐渐逼近，咱就要有信心。牺牲也甘愿，无怨恨，阮是最大缘分。建国的脚步渐渐逼近，咱就要有信心。牺牲也甘愿，无怨恨，阮是最大缘分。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哎，乡亲啊，大家平安，大家平安。我是曾妙宏张高雄吼，电机破书啊，今仔来遮看咱乡亲交换知识啦。交换什么知识呢？黑德莱因。一生都在说谎的女人蔡英文，贾博士，蔡英文她真的啊，嗨嗨嗨，咱来讲哦，来，咱继续我看下去。你讲贾博士蔡英文真的是独派吗？请咱乡亲哈，不要再说蔡英文是独派了，蔡英文怎么可能是独派？台湾的独派就像我，想要穿博士服，就规规矩矩的去读个电机博士，我才扭出来我们家闹鬼。哎，好吃懒做，程度又差，又不认命，哎，拿不到博士，程度不够，妈又买的台湾人哦，残酒话。想要像破书后，就自己规规矩矩去读，拿个电机博士。咱台湾人爱了解，台湾人吼、哦，和日本统治五十年啦。基本上吼、哦，一般日本人凡事规规矩矩，怎么可能被三孝到这个地步？能、哦、被三孝到这个地步？他还不在乎，哦啊，所以讲啊，台湾人的民族性啊，蔡英文，明知自己不是博士，还不要脸的去买一张博士证书，还真的干起来了，还真的，嗯、这种事啊，咱在地台湾人哦，不出来了，倒是中国人。像理查鼎、嗯、中国人理查鼎理查这个家族习惯啦，因的破书都有问题啦、哦啊、所以说、哦欸、吃不过还掩护蔡英文、啊、所以说来我说蔡英文是统派、啊、你相信不相信我们就听一下我的好朋友胡海波、嗯听一下我的好朋友胡海波的 match 小明博士他怎么警告台湾人好吗？他说的结论是这样的，当中共发动武统的时候，台湾就瞬间沦陷。以下录影带请观赏，谢谢。希望台湾的韭菜同胞能够知道，中共是台湾的敌人，但并不是唯一的敌人。如果台湾的政党跟中共是一伙的，那中共就不会怕武统台湾，发动武统的时候，台湾会瞬间沦陷。由此可见，胡海波不是根据金门协定被遣返的，而是台湾政府无视法律，想怎么遣返就怎么遣返，因为他们跟中共有勾结，甚至他们都跟胡海波承认过，说：“哎呀，我们有私下的管道可以送你回国。”一位来自主流媒体的记者说：“他们接到陆委会的命令，如果要报道胡海波，必须说他是中共间谍。”这就很明显的证明台湾的主流媒体已经被政府操控了。希望台湾的韭菜同胞能够知道，中共是台湾的敌人，但并不是唯一的敌人。如果台湾的政党跟中共是一伙的，那中共就不会怕武统台湾，
发动武统的时候，台湾会瞬间沦陷。由此可见，胡海波不是根据金门协定被遣返的，而是台湾政府无视法律，想怎么遣返就怎么遣返，因为他们跟中共有勾结，甚至他们都跟胡海波承认过，说哎呀，我们有私下的管道可以送你回国。来自主流媒体的记者说，他们接到陆委会的命令，如果要报道胡海波，必须说他是中共间谍。这就很明显的证明，台湾的主流媒体已经被政府操控了。胡海波事件的真相，比如胡海波到底是谁，他在台湾是怎么被迫害的，小明是怎么把台湾政府搞到崩溃的，这些真相很重要，因为他们会揭露中共跟台湾的关系。那我们先说胡海波他到底是谁，做过什么事情。我们假设胖子婶不认识胡海波，但他肯定知道另外一个人，李甜甜。李甜甜呢，是一个因为言论而被中共关进精神病院迫害的老师。还好啊，最后在所有人的关注下，他从精神病院被放出来了。那李甜甜他能被拯救，得益于帮他发声的人。那个人在推特叫默默。哎，为什么叫默默呢？一来是隐藏身份，二来是代表默默做事不留名。那条推文刚刚发出来，流量瞬间到了将近90万。然后默默联系了自由亚洲、纽约时报中文网，前前后后有将近100万个人关注了李甜甜的事件。默默呢，也用自己的真实声音接受了采访，提供信息。而这个默默就是胡海波啊，因为胡海波在拯救李甜甜后2-3个星期就被蔡英文送终了。而这个时候，垃圾省出来评价说啊，这个遣返是应该的，胡海波只是自称民运人士，而他就是想去台湾蹭福利、骗吃骗喝，他反共只是喊口号而已，根本没有实际用处啊！一边诋毁胡海波，一边靠他的努力赚流量，不帮忙也就算了，还要踩上一脚，这简直是在吃人血馒头啊！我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李大宇也是完全不报道事实，闭口不提胡海波以前的真实经历。新唐人2年前就报道了胡海波支援香港，然后被中共诬陷抓捕的事情。哎，你们法轮功系媒体内部都不交流的吗？啊，你做节目放屁前都不问一下吗？啊，还是说你是假的法轮功？啊，到底是什么原因？你说一下好吧。退10万步说，就算胡海波之前什么都没做，光是李甜甜这一件事情就足够让他深陷危险之中。墙内律师谢阳就是因为声援李甜甜，已经被中共警察迫害了。那你说其他人会好过吗？啊，因为本教授就是当事人之一，也匿名出现在了台湾政府的官方声明里面。啊，这里说啊，胡海波通过外界友人管道散布台湾政府迫害他的言论，同时诋毁台湾政府政策。在下不才，这个友人管道就是我。胡海波第二次被非法拘禁开始，我就一直帮他发声，把台湾政府都搞崩溃了。台湾所有议员、媒体200多个立委，包括高雄冈山消防局、医院、地检署、法院，全部都知道胡海波是谁了。在这期间，我还遭到台湾媒体还有外宣媒体联合的打击抹黑。比如这个智障，他居然说胡海波这个人是我编出来的，然后胖子婶在推特上跟踪他。我猜胖子婶就是信了那些鬼话，才会非常自豪的张嘴胡编。这期间我被删了5个频道，所以我转移到了电报频道，继续揭露胡海波受到的遭遇。比如他被非法拘禁、虐待、被用枪指头、被殴打威胁不给饭吃，或者故意给他发霉的饭吃，不给放风，只给睡潮湿的地板，被下毒，不允许见律师。经历不公正待遇后，胡海波想报警上诉，但是他被剥夺了诉讼权利。地检署、法院、警察局联合起来阻止司法审查，甚至法院伪造文书、作假信函，最后还偷走了胡海波所有的法律文件。在遭到肉体和精神虐待后，胡海波经历过绝食、自杀，都还不准看医生。所长说啊，你没死就不需要看医生，因为你死了看医生也没用。如果不是在台湾的韭菜同胞打电话找立委到现场抗议要求放人，胡海波连去医院的机会都没有。但这次没有时间讲细节，所以说到这里，你觉得这是一个台湾该不该遣返难民的问题吗？真正的问题他妈的大了去了。那为什么胡海波会得到这种待遇？很简单，因为他说了真相，不愿意配合台湾政府演戏，还发现了台湾政府通共的证据，他让我曝光出来了。一般人觉得，哎呀，民进党他不是反共的吗？国民党才是亲共的呀。这就是今天我要跟你说的真相，用5个频道加上胡海波的命换来的真相，就是台湾所有政党都他妈是通共的。
我知道这些指控听起来很不可思议，像是假的，但今天我说的话都会提供证据。但是看到这里，公子省可能会想说，我想道德绑架他。哎呀，你觉得牛逼的本教授会让他抓住这个把柄吗？今天我跟他不讲道德，不讲价值观，我们讲法律。胖子省啊，喜欢张口就来，说什么台湾是民主国家，这么做合理合法。哇，胖子省是不是觉得民主国家的政府和官员跟仙女座星系没看过黄片的处女座处女一样纯洁呀？怎么合法了？审判过程是怎么样的？你们这群所谓的大 V 知道吗？不知道嘛？但是不用惊慌，因为本教授讲了，你们就知道了。哎呀，只是这个影片发出去过后，我的游戏频道可能也要没了。如果你想获取真相，不跟我失联，就加入我的电报频道和电报群，连接在下面的描述栏里面。现在我们讲讲胡海波惨无人道的逃亡经历。首先，胡海波因为护照被中国没收，加上听到蔡英文说啊，他要帮助反送中人士，于是就从厦门游泳到了金门，但他不想留在台湾。被关押期间，他多次公开声明要去第三国。听我马上就要去第三国。但这不是重点，重点是从他一开始被关进收容所，到他被遣返，没有一个环节是合法的。比如移民署第一次关押胡海波过后啊，就马上给了他一堆文件让他签字，但是不准他看文件的内容。这一看就很有问题嘛，所以胡海波他不敢签。后来胡海波才偶然知道，其实那个是收容处分书和强制驱逐出境处分书，而他们之前专门从台湾飞到金门告诉胡海波说，胡海波到了台湾过后不会被关收容所，也不会被驱逐出境。加上这次关押胡海波本身就是非法的，等会儿我们讲为什么。胡海波只能威胁说，如果不放他，他就曝光他找到的台湾政府通共的证据，然后他第二天就被放出来了，同时给了他一个收容判决，判他被遣返。但胡海波在这个判决上写不服该处分。哎，这意味着什么呢？根据台湾移民法38-2、38-3、38-6，如果收容人对收容判决有意见，那政府官员应该马上做笔录，然后24小时内把案子移交给法庭处理。但是呢，移民署没有这么做。该案件编号1408，目前在法院的太平间安息着，先在桥头地方行政法院拖了几个月不开庭，然后转到了台北高等行政法院，还是不开庭。然而这之后所有的收容判决都是基于这个非法的判决之上的，包括网军广泛传播的11年1号法院判决。哎，这个判决很有故事，我们等会儿再讲。胡海波自由期间啊，本来想去找 AIT 办理转移事宜，但是陆委会不准他去，他们让胡海波啊写个愿意接受他的人或者团体的名单。胡海波给的名单呢，包括盛雪、吴尔开西、贝岭等等等等。结果陆委会说不准找那些人，胡海波一脸懵逼。喂，陆委会非常委婉暗示说，你知道吗？因为那些人他可能是中共的间谍，你把信息给他们不好，他们说不定转手就给中共了。胡海波说我觉得还好吧。陆委会说不行，你只准去找傅西秋还是傅秋西。结果傅秋西不理胡海波。喂啊，感觉好巧，这个背后问题好多啊。然后你就看到蔡英文倒打一耙啊，说胡海波不主动去联系第三国。之后胡海波又被抓了，原因我们等会儿说。但这次抓捕同样违法，并且根据台湾移民法第38条，只要有人愿意为非法移民拒保并且交了保金，这个非法移民就不能被关在收容所。胡海波他有拒保人吗？有也没有吧，这个情况相当复杂。当时呢，拒保人愿意拒保也出了证件，结果呢，台湾法院拒绝接收证件，说胡海波没有拒保人，然后强行把他关进收容所，然后开始虐待他，还不惜通过法院造假来达到长期关押他的目的。他们有各种油和手段阻止胡海波见律师啊，比如他们喜欢临时开庭，早上11点钟开庭，开庭当天早上8点他们才口头通知胡海波说开庭了。更夸张的是没有开庭通知书，更夸张的是书面通知在开庭后才送到，更夸张的是通知书从来都没有送到给胡海波手上，是胡海波主动查阅卷宗才找到的。哎，看这个通知书上写开庭几分钟前通知书才送到啊，请问胖子省，你觉得这个合法吗？但是还有更夸张的事情，就是在其中一封开庭后才送到的通知书上，本来是该胡海波签字的地方有一个拒签，但是
那个拒签根本不是胡海波写的，因为他从来没有见过那份通知书。那那个字是谁签的呢？就是下面这个王彦廷签的。哇，台湾法院在冲杀小啊，自己做文件造假，然后自己签，然后栽赃陷害给胡海波，说他不配合台湾的司法程序。哇，牛逼！胡海波根据刑法210条起诉了姓王的伪造文书罪，结果理所当然没有开庭，而且张晶律师他也认为这个不会开庭。哎，但是现在这个事情就很好理解了，为什么台湾政府这么想把胡海波遣返回中国？就这么多案子，你敢判吗？判了绝对要出大事。所以台湾政府觉得啊，只要把这个起诉人送回中国大陆，他不在台湾了，这个案子法院就可以自动结案了。哇，这个解决方案太好了，并且这整个开庭程序完全违背台湾行政诉讼法109条，规定必须要给被告10天的时间准备。所以这个审判是怎么进行的？就是胡海波某一天刚刚睡醒就被拖到法院去，没办法准备材料，没办法准备证据，律师也没有办法赶到现场啊！他到了法庭过后，法官锤子一锤，砰！你活该，你有罪，你活该被关。然后他就被拖回收容所了。好的，先来看台湾网军广泛传播的台湾桥头地方法院2011年度收益1号判决。他们说啊，这个判决就能够证明胡海波活该。判决书写到啊，他们把胡海波安排在高雄市淡淡区淡淡淡号，然后胡海波多次违反规定，私自乱跑到台中，期间多次不报到，有严重的逃逸风险。但是我相信现在各位韭菜同胞已经有些预感了，那就是这个判决里面有多少对胡海波的指控是真的呢？想知道吗？那就点击订阅按。严肃的讨论政治问题，真实情况是他们把胡海波安排到了屏幕上这个地址，这是一个专门用来软禁人的破庙。胡海波不想住在那里，环境非常差，超级不卫生，有异味，还吵。不仅如此，要走路1个小时才有公车，他买食物都非常的不方便，被逼得每天吃泡面。而且胡海波作为基督徒被强制住在佛教的寺庙，每天听佛教的音乐，你受得了吗？迫害宗教自由也是对他人格的侮辱，说白了就是故意侮辱他。胡海波本来想去台北住，这样方便他联系那里的国外领事馆，但是移民署不准。最后胡海波跟高雄移民署专勤队的陈玉元还有肖分队长谈判妥协，有他们的口头同意，准许他搬去台中。台中有牧师给胡海波拒保，也给移民署提交了身份证。而这个肖分队长在遣返胡海波时公报私仇，在他被捆绑起来的情况下殴打他。啊，如果你觉得我造谣或者说谎，可以打肖分队长的电话求证。哎呀，这个胖子审，你觉得这个合法吗？但以上那些事情都不重要，为什么？因为移民署他已经违反了移民法第38条1-2。根据台湾张晋律师的解释，移民署只能限制收容人不离开拒保人提供的居住地，而不能强制指定收容人具体住在哪里。所以他们不准胡海波去台北本身就是违法的。如果你想看张晋律师解释其他胡海波事件当中的法律问题，可以点击描述栏里面的连接哦。经历了这些事情后，如果胡海波选择用所有能用的途径来抗争，你能理解支持他吗？胡海波他就是这么做的，他不断的反抗上诉，还通过我不断的向外界传播信息，让蔡英文非常的生气，然后就把他的抗争说成是不配合政府，多次违规，散布谣言，危害国家安全。台湾政府这样抹黑栽赃有2个目的：一，给胡海波栽赃罪名，为遣返他找理由；二，阻止胡海波跟国外领事馆联系。狗屁！判决书上写了，胡海波根本就没去找国外领事馆，他就是想赖在台湾骗福利。如果我要很文明的评论判决书的这句屁话，我会说：放你他妈的流星群花臭狗屁！是胡海波已经跟法国使馆联系了，还有法国、美国的人权组织，他们帮助过很多你不知道的、没有听过的受到中共迫害的难民，他们才不会说啊，因为新闻没有报过你，所以你被遣返是应该的。而这个截图也证明胡海波问了台湾政府官员，领事馆接收他的事情怎么样了，但是台湾政府一拖再拖，不准他去 AIT， 也不准他去台北住，甚至怕到都不敢让他去台北转车。等会儿讲细节。
所以现在你可能感觉到了，台湾政府似乎一开始就已经决定要把胡海波送终了，所以才动用了国家机器的力量进行全方位的堵截，甚至不惜向愿意帮助他的人权组织撒谎，阻止胡海波被接走。现在我给你展示的是法国汉学家、中国团结协会会长玛丽·霍尔茨曼的信件，他代表一个人权团体想帮助胡海波，而这是他接收到的来自驻台湾法国人权外交官的回复，说胡海波不遵守规定和敏感组织合作啊，大概说的是我，并且有很多的犯罪指控啊，而且他想赖在台湾不走。那这明显是陆委会的说法嘛，由此可以判断这封信件的内容是政府的通稿，如果这封信的内容是真的，那么台湾政府早就应该用间谍罪或者反渗透法给胡海波判刑了，并且同时通过主流媒体大肆鼓吹渲染蔡英文的反共政绩，你说对不对？我们必须揭露另外一个谎言，就是他们说胡海波多次没有去报道，而且多次失联，比如啊，陆委会还对胡海波的律师说啊，胡海波中途失联了，跑去马祖了。首先，如果你觉得没有报道就该遣返，就犯了两个错误。第一，这就变成了人质而不是法治，后果相当严重，因为操纵人的认知和情感比操纵法律容易得多，政府可以靠着自己的资源造假侵害任何一个公民的权利，比如强拆的时候就说啊，这个钉子户啊狮子大开口故意为难政府，就可以把强拆这个非法行为合法化。胡海波的事情就是这样。第二个错误，你相信了台湾政府的鬼话，从台湾岛到马祖游泳是游不过去的，必须要坐飞机。胡海波当时没有护照，没有身份证，他不可能坐飞机。台湾难民报到有两种，一个是物理亲自报到，一种是电话报到。他第一次从收容所走出来就是每7天报到，第二次出来是每5天报一次到。所有的记录我都放在下面的连接里面，包括跟谁报到、哪个部门的、什么时候。好，这里我必须要承认，胡海波确实从5月份开始就没有去物理报到，然后在6月18号被抓了。哈，看到没有，胡海波就是该被遣返。但是胡海波没有失联，更没有逃跑，不然收容所怎么抓到他的？你有没有想过胡海波为什么没有报到？是因为他是一个放荡不羁、不拘小节的野汉子吗 ？No， 我卡利贡，这背后是一个惊心动魄的故事。而听完这个故事，你会学到一个人生哲理，就是过程有时候比结果更重要。我突然觉得自己好有深度。现在这个截图是1月28号，胡海波跟新竹专勤队的徐佩奇询问给 AIT 提交资料的事情，陆委会一直说上报了上报了，但是从来没有任何的消息。于是胡海波就一直问一直问，问到5月份了，终于徐佩奇的上司新竹专勤队队长范玉成告诉胡海波，你可以去 AIT 了。但是胡海波觉得很奇怪啊，为什么这么久你都不准我去 AIT， 现在你突然就让我去了？胡海波知道啊，之前有一个来台湾的政治难民叫温启峰，就是因为私自去了 AIT， 结果被移民局抓住绑起来打了镇定剂，然后连夜送回了中国大陆啊。于是胡海波就留了个心眼，通过自己的拒保人去问陆委会，说我到底能不能去 AIT 呢？结果陆委会说不能，然后胡海波马上就收到了来自范队长愤怒的威胁恐吓，说台湾没有欠你的，你不要违反台湾的法律，不要去骚扰你的拒保人，如果你搞得大家都不高兴，我们该怎么办就怎么办了哟。哎呀，我就是这么呛你，你要怎么样呢？胡海波被威胁之后有打电话去询问范队长他到底是什么意思，对话录音连接在下面，你就听得出来范队长威胁遣返的味道很重嘛。啊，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陷害胡海波失败，然后被长官臭骂了一顿。啊，如果你想知道答案的话呢，可以打电话问他。这是胡海波在台湾第3次被威胁遣返，第一次是一个非法的裁定书，第二次就是范队长，并且还有故意陷害的嫌疑，第3次就是胡海波从基隆返回新竹，中途必须要从台北转车，胡海波就如实汇报说我在台北转了车，结果徐佩奇大妈特别紧张说你怎么能去台北呢？啊，你违反规定乱跑，好，你这样我们就只能遣返你了。胡海波是个非常讲道理和法律的人，他在屡次受到威胁恐吓后表示，台湾公职人员的行为已经严重违反台湾行政中立法，要求陆委会和移民署调查处理。行政中立呢，就是要求公职人员
不带感情色彩或有色眼镜做事，要依法行事，要按伦理道德标准行事。但是移民署和范队长完全不理会什么狗屁法律，认为胡海波就是在用法律当挡箭牌呀。胡海波为了表示抗议，顺便赌气，就拒绝报道。反正台湾政府就这么明确的表示啊，他们就是要遣返胡海波，那去不去报道有什么区别吗？胡海波再次被关押后一直在试图上诉，但是呢，他的收容所不但私自打开他的信件，还会刻意的扣留他的诉讼状，让胡海波根本就没有办法上诉。也就是说，胡海波他被剥夺了诉讼权，这些诉讼状都是挂号信寄出去的，完全有据可查。所以胡海波被台湾政府迫害，他抗议无效，走法律途径无效，没有任何媒体敢报道他。一位来自主流媒体的记者说，他们接到陆委会的命令，如果要报道胡海波，必须说他是中共间谍。这就很明显的证明台湾的主流媒体已经被政府操控了。所以台湾有言论自由吗？最后我要证明遣返胡海波这个环节也是非法的。台湾说啊，这是根据金门协定遣返，但这次的遣返完全不是按照金门协定来的。金门协定第一条就规定啊，遣返过程要符合人道精神和安全原则。胡海波是政治犯，不是普通难民，而且呢，他在遣返的过程中被殴打了，遣返的过程不符合人道精神，也不安全。金门协定第三条遣返交界地点规定是从金门到马祖或者金门到厦门，胡海波是直接从高雄被送到金门的。金门协定第四条第二款规定必须使用红十字会的船，而且必须有特定的标志，因为这个过程需要红十字会监督。而胡海波是被捆到飞机上送过去的，没有红十字会在场。台湾说这是因为疫情才用飞机，完全没有任何的道理。病毒会选择在船上传播而不是在飞机上传播吗？啊，不是还有隔离期吗？你怕什么？哦，顺便说一下，台湾要遣返胡海波的时候呢，要强制给他做 PCR 测试啊，捅鼻子。胡海波誓死抗争，因为根据国际法，这种入侵性的检测必须是自愿的，而且 PCR 检测在12月31日就被美国的 CDC 给撤销了，所以胡海波完全有理由拒绝。最后医生没能给胡海波做检测，你知道他们干了什么吗？台湾政府伪造了胡海波的检测结果，就为了遣返他。所以台湾政府伪造了检测结果，但是因为疫情，所以要用飞机。综上所述，由此可见胡海波不是根据金门协定被遣返的，而是台湾政府无视法律，想怎么遣返就怎么遣返，因为他们跟中共有勾结，甚至他们都跟胡海波承认过，说哎呀，我们有私下的管道可以送你回国，你愿不愿意啊？而且退一万步说，就算真的是按照金门协定遣返胡海波，金门协定合法性本身也存在很大问题，因为金门协定是中国和台湾的红十字会签订的，都是 NGO 组织，而且中国的红十字会还不是世界红十字会的一部分，所以这两个民间组织签的协定没有通过投票，没有通过立法院，它怎么就有合法性了？怎么就能让政府遵守了？这背后问题很大呀，感觉金门协定很可能就是台湾政府通共遣返政治难民的掩护而已。我为什么跟你说这么多？因为胡海波跟我都非常想通过这些事情来揭露台湾社会的阴暗面跟真相，希望台湾的韭菜同胞能够知道，中共是台湾的敌人，但并不是唯一的敌人。如果台湾的政党跟中共是一伙的，那中共就不会怕武统台湾，发动武统的时候台湾会瞬间沦陷。那为什么胡海波会受到这种待遇呢？有很多的原因，最主要的一个呢，就是因为他发现了台湾政府通共的证据，试图揭露台湾政府主流媒体不报的那些黑暗面，揭露台湾的法治腐败。这些呢，之前我有做过影片，但是我频道被删了，所以就没了。不过当时的第一次直播还可以在这个屏幕上的网址里面看到。但是关于胡海波和台湾，我还有很多的故事可以讲，比如他在台湾是怎么上访的，目睹了哪些人间惨剧，他是怎么被逼到自杀的，台湾政府通共证据的细节等等等等。但是我知道现在大多数人还不愿意接受这些残酷的事实，所以如果这个影片能够引起很多人的关注，让很多人觉醒，我愿意留下来为大家解答所有的问题。如果这个影片发出去后没有人关心，那我就只能留下这句话，台湾韭菜同胞，发生危机的时候不要犹豫，能跑赶紧跑，千万不要相信台湾政府的鬼话。最后不可否认的是，李甜甜在大家的关注下被中共放了，胡海波在大家的关注下被送终了，说明蔡英文比中共更他妈不要脸。想到这里我就突然想吟诗作对啊，上言临阵引渡激暴乱，遗臭万年，香港天翻地覆。下联
菜菜送中，德贵浅，流芳百世，台湾风平浪静。那韭菜同胞们，把你们的横批放在评论区吧，可以点赞，但是不要订阅这个频道。如果想了解更多的真相，不管是户外播还是其他的事情，关注我的电报频道。想参与讨论，可以加入我的电报群或者 Discord。开车坐地铁的时候，可以听我的播客节目，升级你的智障脑水。我是小明教授。健康的脚步渐渐逼近，咱就要有信心。牺牲也甘愿，无怨恨，阮是最大缘分。健康的脚步渐渐逼近，咱就要有信心。牺牲也甘愿，无怨恨。阮是最大缘分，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